谢谢谭老师介绍。好，我等一下，对，这是我的题目，然后这个我的名字，是我英文名，就是因为我在国外演讲也比较多，所以一般留联系方式就是右上角的那个 GitHub 的和 Twitter 的 handle， 然后 LinkedIn 上也能找到我，然后这个是我们那个项目，我们的开源项目叫 WasmEdge， 是把 WebAssembly 用在服务端，然后我们是一个 WebAssembly runtime， 对，然后 LlamaEdge 呢是基于 WebAssembly 这个 runtime 做的一系列的AI 工具。对，今天我讲大概就分为这几个部分。对，这个是我们今年六月份刚在 AI Dev 欧洲，是在巴黎跟 Docker 的这边是 Docker 的 CTO， 然后这边是我们 founder， 然后我们一起 announce 了一个 Docker 的 preview， 这个版本就是暂时还没有正式发布，但是你可以试一下，就是之后我会待会儿演讲的时候会给大家一个 demo 的那个 QR。二维码，然后大家可以自己试一下。就是 Docker 也是觉得现在 AI 时代，GPU 和各种硬件都不一样，然后想要更进一步的做到跨平台，所以他们接了对 Web GPU 的支持。详细的我在后面会讲。对，这个是我的那个 talk， 这是另外一个 talk。对，好。那我们先讲这个 accessibility 和 efficiency。就是说我们觉得现在在部署 AI 大模型的时候会遇到非常多的 complexity， 就因为有各种各样的 AI 硬件，那包括不同的云厂商和不同的芯片厂家都会有自己的不同的芯片。然后不同的 GPU， 那所以我们之前的一些部署方式，就是跨平台包括云原生的一些传统的做法就没有在 AI 时代就没有那么适用了，所以对，就是我们针对这个问题基于我们这个 WebAssembly runtime 去做，想要让 portability 和accessibility 更加的可实现，然后这个也是刚才说到的那个对，我们待会儿会详细讲，就是把你的 AI 的应用和 AI 模型同时打包到Docker 的 image 里面，然后进行发布，然后这样的话它能做到跨 GPU 和任何操作系统和芯片去部署。我们为什么要用 WebAssembly 来做 AI 推理呢？WebAssembly 它其实不光我这里列的是 Rust 这个语言，因为它对 Rust 支持比较好。那Rust 会有我上面列出来的这些优势，但是WebAssembly 它是支持多语言嘛，所以其实你用其他的语言去写程序然后编译成 WebAssembly 也是可以的，然后性能方面它跟 native 的程序比起来，其实如果你用 AOT 编译它也能做到跟 native 的性能一样好或者是更好。然后呢 WebAssembly 它能够让你不需要用到 Python 和或者说Python dependency， 它就完全是用Rust 加 WebAssembly 来做，所以它的整体的 size 会很小，而且它非常的轻量。对，这个就是我们把 WebAssembly 用在 server side， 除了 AI 推理的场景，还会有之前的一些，比如说微服务或者 SaaS 或者 streaming data 的场景。这个是Linux Foundation 下面那个 CNCF。跟我们一起做的一个WebAssembly landscape， 就是这个生态里面会有这些不同的项目，包括语言运行时
应用框架边缘端的一些东西吧，就还有中间这个是AI 端的，不 AI 和机器学习相关的，这个好像不是很有用。行，然后就是还是回到我们刚才说的，用 WebAssembly 的话，它能够从 runtime 层面去支持不同的工具，然后让开发者只需要针对WebAssembly 的系统接口去做开发，然后忽略掉底层硬件的不同。那我们先来放一个 demo， 本来我是想做 live demo， 但是好像不太能实现，所以我会放一个demo， 就是用我们的这个 WebAssembly runtime 来去一键跑起来任何的开源大模型。我这里给到的例子是那个商汤的一个叫书生的大模型，就是非常简单的命令行就能跑起来，就是你可以选任何一个 Hugging Face 上有的开源大模型，或者你自己 fine tune 的大模型都可以，这个有点像 OLAMA， 但是我待会会解释为什么跟 OLAMA 不一样，就是这左边第一个命令行是下载我们那个 WebAssembly runtime， 然后第二个命令行是下载大模型，然后右边那个就是一键能跑起来。麻烦放一下那个 demo。对，或者是这个一个命令行也可以跑起来，就是省掉那个三个命令行那个步骤。然后它整个的 runtime 加Inference App， 是不超过30兆，就是非常轻量。对，这就是下载第一个命令行是下载，哦，这个是 LAMA 3那篇文章，待会儿，但是我们会跑的是那个 PPT 上显示的那个，因为就这个 demo， 因为那个网络也有点问题，所以我录的也不是非常的理想吧。这个是就是 LAMA， 就是显示 LAMA 3.1 也是支持的，大家可以试一下。这个问题是让它用 Rust 来写一个 function。哇，这么模糊。然后这样它就起了一个 local host 8080，然后这压缩过了应该是。对，现在访问进来了，然后就是它是一个 Web UI， 就是前端让你能够在这个界面上去跟大模型聊天。这个是不用访问网络的，就是你关掉你的 WiFi 连接也可以，就是因为它是 host 在你自己的电脑上的。然后我用的是我自己的一个非常老的 Mac， 是不是 M 系列的芯片，是英特尔芯片。所以它会有点慢，它是一个 7B 的模型嘛，然后就是在本地不光要跑后端的这个东西，还要就是跑前端的这块嘛，然后所以它第一个问题的时候它会 load， 把整个model load 到 memory 里面，所以会慢一点。然后大概那个 model 本身是5点几个G。然后我问的问题是杭州最好吃的东西，然后他给了特别多的内容，这就是在我本地的 Mac 上跑的一个这个书生大模型，叫 Intern LLM。然后呢，本来这个我就继续讲了，就是这个是用了我们的那个
一个 WASM 文件，就是我刚刚说的非常小，就是只有几兆的那个这个大小，然后你把这个 WASM 文件去SCP 到一个远程的不光是云上的机器，或者还是说你有一个比如说我们公司会远程有一个英伟达的一个设备，把它 SCP 到那个设备上，你就可以无缝的在那个设备上跑起来，你不用做任何的改动，就是显示它的可移植性是非常好的。这个答案太长了，要不我们就不放了吧，就这样。对，然后这里就讲到，大家可能会刚刚听我讲的会有点像欧拉玛嘛，但其实它跟罗妈妈的区别还是挺大的。就刚才因为我有听到那个闪电演讲，就是 Bento LM 也有一个叫 Open LLM 的一个，就是一键能让你在本地跑起来任何的开源大模型的一个这个东西，但是我们其实这个 Llama Edge 这个平台它更像是一个开发者平台。然后呢它可以我们看右上角，就是首先它非常小，因为你传统来讲去跑 AI 推理要打包在 Docker 镜像里面都得要加上 PyTorch 都得要 好几个 G， 那这个它整体加起来就不到30兆。然后呢它也非常的容易去嵌入到你的 AI App 里面，然后它是完全跨平台的，而且它因为最早这个 WebAssembly 是用在浏览器里面，所以它其实非常安全嘛，所以它你在运行它的时候它不会要求你的sudo permission， 所以它非常的安全。然后还有就是它不光支持 Llama CPP， 它还支持其他的 runtime， 所以它也是能让你一键跑起一个OpenAI 兼容的 API server 的，然后你可以把它提供给替换掉你自己 App 里的 OpenAI 的 API。 然后第二个其实我就直接跟大家按照 PPT 讲了，就是这个 GaiaNet 是我们的一个end user， 然后他们就是基于我们的这个 WebAssembly 运行时去建了一套的工具，也是让你能够用一个命令行就能跑起来一个大模型的服务，然后直接用网页的形式提供给用户使用，就用户就直接能在那上面聊天了。然后它也是就跟 Llama Edge 一样，它也是我们是支持多模态的，就是包括语音转文字和图片相关的。然后所以可以看一下，这个就是几个非常简单的命令行去就是第一个命令行就是安装嘛，然后第二个命令行就是 init， 然后第三个就是 start， 这样的话你就会有一个 public domain， 然后你可以去让用户去用，然后你是用你自己的机器去 host。 这个是我们当时在这个 meme 出来以后，就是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就是那个 CrowdStrike 不是在全世界让150万台电脑 crash 了吗？然后这个人呢，他自己号称是那个 CrowdStrike 的员工，第一天上班，然后接着立马被开除了嘛，他说 fired。然后他后来提供了一个他当时是哪个代码写错了然后 crash 掉了，但其实他其实是在开玩笑啊，他的目的是想说你看任何信息的时候得验证一下你的信息是不是真实的，但是他说他发了一个开玩笑的东西就被所有人当成真实了，然后观看有4300万次，还挺夸张的。然后那个这个是他提供的一个那个，所以我们就是跑着玩，我们自己起了一个大模型去
去分析这个代码，然后去看它到底是怎么回事。因为因为它这好像是对，这个才是真实，这个是一个正儿八经的分析啊，就是当时那个为什么会 crash， 是这个人是个正儿八经的在分析。那我们当时就是起了一个，刚才用那几个命令行起了一个，又在最上面那个叫 Costro， 是一个代码很厉害的一个开源大模型。然后这样的话有一个 public domain， 你直接访问的话，然后就问他说我对我的代码做这样的改变是 OK 的吗？然后他就会告诉你其实不 OK， 怎么样怎么样，就是他会告诉你这个 C 加加代码哪里有问题嘛。然后然后接着问的问题是说，类似的错会不会，如果我用 Rust 写会不会犯。然后他也是就是回答的还不错。然后他还告诉他还说就是在 C 在 Rust 里面会比 C 跟 C 加加里面会更安全一点点，因为 Rust 的 memory safety 会保证你like prevent you from causing undefined behavior by attempting to allocate an invalid amount of memory。 然后这个就是我刚说那个 LlamaEdge， 它不光是一个让你一键起本地跑开源大模型的工具，它是能让你在上面，它类似于一个 component， 你可以在上面加不同的rag， 因为这个是 GANET 上面集成的，其实 LlamaEdge 也有集成，就是类似的，就是这个 Obsidian， 就是你能因为它是支持 OpenAI 的 API， 你把它就是里边那个相应的功能就直接去配置成你自己本地跑的这样的一个 domain， 你就可以根据那个格式，你这样的话你就可以用到你自己的，而不用使用 OpenAI 给你的服务。对，然后右边是对，这边是那个吴恩，右边是那个吴恩达，他最近做了一个translation agent。 我们是根据他的那个对我们做的适配，然后这样的话你就可以也是用很简单的几个命令行，你能在你自己的本地同时跑一个开源大模型和一个 translation agent， 然后去把它用起来。同时这个东西是可以去做你自己相应的一些定制化，然后而且它是跨平台可以部署的。然后不光是支持大语言模型，其实在很早之前我们就开始支持一些传统的 AI 模型了，就包括这些PyTorch、OpenCV、MediaPipe、YOLO 等等。然后你可以用LlamaEdge 去来建一些，比如说 chatbot， 或者是建 rag application， 或者是做一些比如说 discord 或者是一些 slack 上的一些聊天机器人去解决你的一些问题。那我们现在就讲到说我们之前觉得说上云就是要让你就我们讲云深嘛，就是想让开发者的工作变得很简单，就是你只要写一次代码你就可以run everywhere 嘛。但是呢在大模型时代我们感觉就是说就比如说Llama 2更新到Llama 3的时候，它可能有一些比如说 prompt 的格式的改变啊或者什么，然后你整个的 app 你想升级的话就是你的大模型一旦升级了，你的 app 可能就用不了了，因为中间会有一个什么环节会有点小问题。那就是说我们最早想解决这个跨平台的问题是用那个
Java 虚拟机，然后它可以跨那个 CPU 来实现可移植，然后后来演进到 Docker 是在操作系统的层面上进行那个虚拟化跟可移植，然后那我们就是希望这个我们的所有的工作流工作负载都是完全的跨平台的。但是面临的一个挑战就是现在的这个环境非常的 heterogeneous， 就是有各种各样不同的底层嘛，所以对他们进行调度和管理就是比较有挑战。我们就是现状呢，就是会用 Python 基于 Python 的这个 middleware 去跟 API server 进行互动嘛。然后呢HTTP 的 API 就是他们的通信，就是比如因为你会把你的大模型放在一个 sidecar 的 microservice 里面，然后你的 app 是会放在另外一个地方嘛，然后这样的话它的那个 HTTP API 它可能不是那么安全，就是如果是 HTTPS 它就会有一些性能的损失，然后呢而且它还会比较慢，然后而且会容易出错，所以就是要这个 prompt 的问题我刚才也提到了，就是说API server 自身也会不断的迭代，然后因为总有不断有新的模型出来，然后现有的模型也不会不断更新版本，所以我们就认为之后会有另外一个趋势，就是回归到一个垂直我们叫就是 monolithic 的这个AI 应用，就是说就 Elon Musk 在2年前刚接管 Twitter 的时候就是曾经喷说那个 Twitter 里面的微服务数量太多了，他说砍掉80%也没什么关系，然后他就真的砍掉了80%，然后所有人都在看他等着看他笑话，但是结果发现确实 Twitter 还在工作，然后呢对，所以我们就觉得说会有一个回归到 monolithic apps 的这个趋势，尤其是在这个 AI 的时代，就是我们需要一些垂直的整合的这种 app。 然后就是说把大模型去 embed， 就是嵌入到你的那个应用当中，而不是把它作为一个 sidecar， 然后呢你每次想要 release 新的AI app 的版本的时候，你就同时需要去更新你的大模型，所以就是这样的话，但是想就是用这种方式怎么样去让它可移植，而且是跨平台，而且是能被 Kubernetes 或者是一些像 Podman 来去调用呢，就是我们觉得要用 WebAssembly 来实现 WebAssembly runtime 来实现。然后呢就是说像 WasmEdge 它就提供了一个GPU app 的这个抽象层，然后可以让那个GPU 的模块嵌入到这个 app 当中，非常的稳定，就是这个架构会更加的稳定，更加的容易管理。所以就是我们不光有 GPU， 还会有 TPU、NPU， 还有那个另外有一家公司叫 Grok， 他们说他们的那个推理啊，哦对，推理速度很快嘛，就是对的，所以就是这种不同的硬件，然后我们要把我们的那个比如说 Docker image 去 match 它相应的 host environment， 所以就是对于 Wasm 来说，你可以用不同的语言去写你的 app， 然后编译成 Wasm，
然后只需要去用 WasmEdge 的 API 去来进行 AI 推理，底层的东西 runtime 你都帮你做了，就是帮你你就不用去担心底层的差异。然后它是 W3C 的，是 WASN 是 WebAssembly System Interface Neural Network 标准。对，这个就是我刚才提到的那个demo， 大家可以扫码回去看一下，就非常简单，就大概十分钟之内就能跑起来。具体是这张上面会有，就是首先把这个 Docker Desktop 的 Preview 给安装下来以后，然后做一些配置，这个配置就是 Enable Wasm 嘛，然后这样的话你在跑 Wasm 应用的时候，你就会调 WasmEdge， 然后这样，然后你的 AI App 是比如说你用 JavaScript 写，或者是用Rust 写，然后把它跟大模型同时打包在一个 Docker 镜像当中，然后你也可以自己去做一些定制化，然后自己去发布到 Docker Hub 里面，它就非常简单，它就是在 Docker Hub 里直接可用的，对，然后基本上就是这些，然后就是这个是一个架构，就大概给大家画了一下，帮助大家理解这个我们的这个架构是什么样子的。然后我们是 WasmEdge 是一个 CNCF 的项目，然后就是LlamaEdge 就是基于 WasmEdge 去做的一套 AI 相关的工具嘛，其他的应该对，就是我们每年会有这种 LLM mentorship， 就是如果大家有年轻就是有需求，就是因为它是偏向学生或者新人为主，所以大家如果有感兴趣的也可以关注一下，我们每年有三期的这个就是 Linux 基金会资助的这个项目，我们会发布 task， 然后每个人是用三个月的时间来完成一个 task， 然后成为我们的 contributor。 对，然后其他的就没什么了。那个之后八月份香港的 KubeCon， 我会在那边做 co-chair， 然后大家如果有趣的话也可以稍微关注一下，因为他们今年的话是把这四个会放在一起了嘛，然后也有一个单独的 AI 的一个 AI Dev， 是他 Linux Foundation 新做的一个会议的品牌。好的，我今天就到这里。好的，谢谢。然后好，给你一分钟。一分钟吗？那这样的话就问一个最简单的问题吧，就是怎么做到会非常的小呢？因为光是像调，首先得理解一下，就咱们这个 LlamaEdge 是在调用 Llama CPU 的基础上去做一个吗？还是说它俩是并列的，就同类型的那个？应该是调用 Llama CPU。那么回到这个问题 ，Llama CPU Full Conda 的那个镜像都有25个 G、26个 G， 加上这个几百兆，也就是说，如果要正常部署这么一套架构的话，这台电脑至少也得有。就是边缘设备的话可能得有50个 G 或者60个 G， 因为你还得包括模型文件了，所以这种非常小是怎么实现的？就它这个我刚才那个 Docker 那个应该是没有用到 Llama CPP， 就是就是像 Wasm 文件就只有几兆嘛，然后它那个模型文件是 Whisper 的一个，我不知道为什么就是还挺小的，就那它是怎么就是这种缩小和这种配是你说是不是会变得更不精确是吗？这个精确度是后面来说的测量的嘛，首先先跑起来对吧，那跑起来它是怎么做到这个轻量化的，就是单纯只是说对 Llama CPU 整个架构就 Whisper 做了什么修改，还是应该没有对 Llama CPP 做修改，只是我觉得我们只是把就如果不用到 Docker 的情况下应该就是替代掉 Linux 容器的那个大小，就是因为不会用到 Python， 但是具体我们不会把模型就是编译成 Wasm， 因为现在模型应该是还没有编成 Wasm。 OK， 好的，谢谢。